一个新的心，这个新的心，佮包括有一个新的灵，伫咱内底，这个新的心、新的灵伫咱的内底，就像咱今仔日所读的题目台啊，经文一章，第一章的第七章。伊有这三项美好的代志，予咱会当面对咱侪侪无同款的处境，总是咱是得胜的温柔，上帝祝福咱。伊是咱三个人献诗的无法挥手，我心大欢喜，注定身边。我心大欢喜，住在身边。虽然伫世界哪出一天，做上帝牧师满心欢喜，求主用宝血洗我清气，带我爱无用。